即使身为女性，也是非常出色、非常勇敢出色的人。不过，她寿命终尽，已不在这人世，所以她的前辈，也就是前队长，也是人类咯。点点点，我从不认为遇见他是一件坏事。如果没有遇见他，我肯定不会加入警旗队。你可能现在变成卖艺了。至于，甚至不会怀有这样的感情。所以，与你重要的人，珍惜时间吧。等到失去以后，就来不及了。对了，这个送给你，我不太能吃这个，吃糖果。队长先生，谢谢你。我觉得我身为龙好像什么都吃哈。30点，其实这两个都是30点，没什么差别。脚步点，结果你到这里了，脚步点。喽，玩够了吗？有发生什么事吗？就是如此，这般，原来如此。你听得懂？你是忍者是不是？做了笔记，做了这张照片和其他东西的笔记了。我想这样应该都没问题了。我们要做什么？走吧，跟那个骗子哥哥聊一会，走吧。那肉干嘛？肉喜欢我吗？说出3个我喜欢的东西。我想想，钱、酒还有女人。正解，我也是女人啊。你还是一个小鬼。原来你不喜欢萝莉，你比较喜欢御姐哦。所以讨厌我吗？是很讨厌。笨蛋，要是讨厌的话，我就不会带你去那么多地方。这样啊，代表你说讨厌也是谎言，就代表你也喜欢我了。那也算谎言吧？哪一句？谎言的谎言的相反的相反，谎言的相反的相反，走喽，根本在整人嘛！跟一只动物都没有。骗子哥哥，谁呀？我已经很像个骗子啊，所以你要我找谁？我自己就是个骗子了。他也不见了，我怕他死在街上了怎么办？我先上去看看，还是他在这边看一下？没有，我不能再失去更多同伴了，有没有？我知道骗子哥哥是谁了。在那之前，我应该先存档。不行 ，SP 不够，我先休息一会儿。休息。存档，因为我可能等一下会进入决战时刻。我来了，骗子，奔神啊！哎呀，失礼了，天色已晚，睡意。我有些事要请教，现在方便吗？好的，虽然脑袋转不过来，不过因为是景泰先生的要求嘛。没有，景泰，你这样，太好了。那么我再次确认你早上说过的话。除此之外，也请告诉我，听到惨叫声后你做什么事？好的，让我想想。读书不知确凿，听见惨叫，然后听到惨叫，惊醒，把家门锁上。也没再出门过，要是大野狼进到家里很危险的。你说了谎。等我们处理完这些，你要好好解释一下。闻起来有谎言味道，但是我分不出来。不确定的话，去查笔记听到什么。若明知道答案，为什么总是不告诉我？我那么做，无论经历多久，你都还是一个笨蛋。没错，就像狮子会把小狮子丢下悬崖是一样道理。我知道我会加油，很好，你做得非常好。你锁了家里的门应该是真话。大野狼很危险，谎言。攻击！哎呦，他攻击到我9了。道具不行。技能火焰。不应该用 SP 的哦。等到学会了小小谎言。点点，
哦，我应该装备。小小谎言是干嘛的？我拿到小小谎言干嘛？不知不觉知道，的确是真话。技能，龙之眼。哎，他是全部人哎。原来我龙之眼叫起来的声音是像猫啊。用围殴攻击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全部去死吧！学会三重飞刀了，在这边选个伤疤。等一下，昨天晚上令妹看到你出门了 ，KK。虽然说令妹很个性文静，不怎么说话，但跟这孩子说，原来如此。而且对令妹说别说话，别出去外面的，好像是 K 先生你一样。加上镇上周遭完全没有动物声息。您说的大野狼应该也不存在吧？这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外面很危险哦，尤其是有外地人来的时候。你也看到了吗？被人攻击的样子吧。那副景象，我不想要让他见到那种景象，也不想告诉他。那么关于吸血鬼传说，为什么你都说不知道？图书馆有一本记载的吸血鬼故事书啊，那是日记吧？上面名字写 JR， 也就是你是他的亲属吧？还有照片，除了 J 先生以外，还有 K 先生与令妹的名字都写在照片背面。有关于这张照片，好像也没有告诉你令妹，也没有告诉你令妹，好像也告诉令妹过，没有留下以前的记录。的确，那是我父亲的名字。那么吸血鬼传说真的哟，我们是吸血鬼一族的后裔。所以，比起这个，你们两个还是离开会比较好哦。啊？什么意思？因为夜晚已深，肉，这个帽屋是相同的。那他呢？我看到他用非常速度没能抓住他，无所谓。赶紧在追上他之前，紧急队那边没问题，羽毛屋可能会有一点危险。去羽毛屋。啊，门锁被破坏了，相当坚固。什么嘛，总觉得他很熟练。借一下。哎，我的伊利。看不见前面衣服黏哒哒的，讨厌。到下一个城镇我再买一个新的给你。紧急队他们能和羽毛屋汇合的话，虽然让我担心，但有其他出口吗？想必是没有。有吧？应该是有啊。应该是在，不行。这里还要密室解谜。我来看看其他出口。这镜子异常的诡异，正常来讲，挂歪了。你不觉得这很诡异吗？我觉得真超诡异的，好不好？还是说这钥匙可以拿？不能。哎，难的。那我现在都没有地方可以走啦。这样的话，调味料，湿哒哒的。可恶，卡关。扫把，兔子玩偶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哎，我这样做出不去，我这样出不去了，这是对的还是错的？